大家好，小姑姑小事向你问好。新闻时间与您分享。韩国釜山国安里出现了丁字裤男，在开服店里上下楼转悠。釜山警方正在追查在釜山某咖啡店里穿着丁字裤在店内买咖啡并大摇大摆的男性。19日，据釜山警察厅透露，前天晚上11点7分左右接到了报警称，釜山水营区国安洞某咖啡店内出现了一名穿着丁字裤的客人。据警方透露，该男子上身穿着白色的防风上衣，下身穿着黑色的丁字裤。之后，该名男子在店内点了咖啡，还在一楼、二楼转悠。警方在掌握这名男性的行踪的同时，还在讨论相关法律。2019年7月，在中北中州某咖啡店内也出现了一名穿着短夏装的男性。当时这名男性被传是中州丁字裤男，但经确认这名男性穿的是热裤，因此并不适用于轻犯罪处罚法中的过度暴露罪和刑法中的公然淫乱罪。要构成过度暴露罪，必须的是穿着丁字裤露出生殖器或者臀部，而要适用公然淫乱罪，则需要做出暗示性行为的动作。因此，警方是否会对国安里的这名男性适用相关法律，也备受关注。挺有意思啊，谢谢。